到神经。下班了有人见证你们有说到，你们说到，对吧？喝酒了啊？你讲，你如果那录，你坐下来讲哎。你讲先吗？哦，不可以，你没有坐下我就又要讲了。我们等一下，那我们等一下录啊。你分享那个耳聋那个。放开心来讲呢，不要让来让去。啊，因为他比较熟。没有，我那个健身我也不是很熟，然后我有一个那个很多人在一起钓鱼是吗？没这个其实我有听大概听，但是我还不是很熟啊。就这个啊，就是这个。很多年的耳朵的问题啊，但是我不是很熟他的见证啊，不过我知道有这样子很神奇啊，真的很神奇。不过我自己有一个听证的见证很好的，一个小孩子哦，差不多是5岁吧，然后不是这个啊，差不多5岁啊，不过他2年前就一直咳嗽了哦，每一天咳嗽没有停过的，然后咳得很辛苦，咳到每天要吐的，然后吃爱康的产品，有吃蓝藻，有吃东特森林剂，但是它的效果不是很明显的改善到完全呐，不过还是会咳咯，然后就没办法去看西医，又看中医，看了很多医生都看不好，然后怎么办好？然后我们也不懂要怎样了啦，就开始有听证出来，我们就叫他听证了。然后一开始喝的时候，这个小孩子从来不可以停过这个医生给的药的，只要他一天没有吃药，他就咳嗽。已经是严重到这样了的，已经2年的妈妈已经test到不要test了，不要给他吃，不还是咳哦，又不要给他吃还是咳，所以没有办法一定要吃了。OK， 2年拉了2年的时间哈，但是听证喝了差不多1盒不到，也降巧，药也刚好完了。OK， 降巧药也完了哈，就想试试看，不要给他吃药咯，就真的拉了2个礼拜没有咳。2个礼拜。好，到现在2个礼拜多了，完全没有课。他妈妈讲，听证真的是一流啊！一天喝一瓶啊，一瓶完了，每一天1瓶。喝了没有地？喝没有地，啊还没有地。多大的孩子？5岁。啊，一个很好的见证了。如果是他妈妈讲再给他多2个星期，如果这2个星期真的是完全没有课哦，就可以开始录见证了。你们是从小就克了2年前。3岁了啊，超过3岁，克住2年了。肯定有帮助的。不错。肯定啊，帮助是肯定帮他好，只是现在要看他的状况会不会更好啊？对。哦，那个气色也很好，以前每天去的时候就看他，每一次去他家他都讲要去看医生。对。每一次去都要看医生。啊，因为这次去听证对支气管很好。